开始做鼻过敏鼻过敏手术，到后来就是把打鼾手术加进来，然后大概我个人大概做了10多年。经手病患有多少位？应该都有上千个以上。我做过最年轻的一个 case， 大概是大一的女生，大概19岁的，瘦瘦的一个女生。这个跟我们的观念不太一样，我们总觉得说打鼾的人一定要太老，其实不是。她的状况是什么？她在楼上睡觉，她的家里人在楼上都听得到她打呼声受不了，就把她拉过来做手术，拉过来做手术。术后效果都很好，到现在都没有回来再来找我来吵我。有的甚至跟我讲说他的枕边人说他现在都没有声音了，很不习惯。晚上听不到他打呼声，睡不着觉。这个笑笑是要恭喜你。你如果有任何打呼或鼻过敏的问题，想要更简单、更方便、更有效率的来改善的话，来找我，我是陈建州，陈俊国医师。